割草机的话，2冲程、2冲程跟4冲程是一样的啊。装配的方法是，然后你还是这几样配件先拿出来，拿杆件给先组装好，杆件套好，先这个连接盘套在这个没有一头有商标，一头没商标，你套在没有商标这头啊，尽量让那个商标靠在那个上面顶部，这样子好看一点啊。然后把这个吊环先套上去，然后等下要挂背带的这个是，然后有2个小螺母把它锁紧。这个的话它可以调节的前后，取决于客户他自己要在什么位置背的舒服一点。然后把这个连接盘套进去，2个螺丝，这边2个螺丝把它锁紧。这个螺丝是没有孔的，但你锁的话，慢慢锁，一点一点慢慢锁，管子会自己穿出一个洞来的，所以这样子锁的才会牢固。然后安装固定座，这样子压住，2个螺丝锁紧就可以了。尽量的跟这一面把它对齐，这样子。啊，这个口跟固定座的位置对的越齐嘛，就是越好看，歪一点就是没那么好看。这个不影响使用的。然后组装油门线，油门调节螺丝对着这个化油器这个安装孔。然后安装油门开关，把装不进螺丝松一点，然后左右把它套上去，90度垂直朝上啊，朝上面90度，然后4个螺丝拧紧，就安装好了。然后这个连接盘对着这个发动机，这里有4个螺丝，6×30的，把它锁紧。先把这卡油门线的这个方块推过来，别把它太远，手按住以后，这个线呢卡进去，啊，它就勾进去了，哎，然后再把这边的螺丝锁紧，不会掉了就好了。然后熄火线安装，把它2根线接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挡槽板2个扣压在上面，扣2个螺丝拧上去就可以了，没有拧紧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样一台机器就组装好了。这个背带挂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前后如果挂在哪个位置舒服，自己可以调节一下。整机这样子就安装完毕了。